这个财神嘛，就在地上发红包啊，看谁要捡啊，好可怕！冥婚，等一下，冥婚，结婚，新郎到，新郎到，让我们欢迎我们的阿乐。吹春很小声哦。天庭有你这样子的女财神，真的是哦，天庭一团混乱。然后大家都被裁员，财源滚滚，财源滚滚。我想首先大概二郎神跟天蓬元帅就会给你为了你翻脸。我也觉得，那我赶快这个财神嘛，就在地上发红包啊，看谁要捡啊，好可怕！冥婚，等一下，冥婚，结婚，新郎到，新郎到。你要不要猜看？你拿着。你看里面有安乐头不敢往下低。这可以吗？你自己看，你。Oh my god！ 是什么？很可怕吗？超可怕！自己看，大家自己看一下。这个可以，这个是什么？很扯哎！阿乐，你开这个玩笑，真的让我们现场现在连导播什么的，大家都陷入一团疑云。没错，我准备很久哎。什么意思？这有时候这个玩笑开的哈，你长到这么长需要很久。我刚刚拔了几撮毛，在这边，哎呦，结婚了，没有，这个你自己都赚到自己都。我的毛哎，拿低一点，可以了，可以，没事，这不用特写。没事，对，毛不用特写。比我奖金中是不是？好的，那么我们今天我们的张立东终于是得偿所望。不知何年何月的场所望。他是财神啊，他是财神。还好你今天办的是财神。对，好，因为我其实是昨天生日啊，对，所以呢，今天就办财神，就是让大家喜气分享出来。对，还好是财神。对啊，如果你今天穿的是凤冠霞帔的话，那真的张立东他会吓死，他真的会吓死。我是爽死，他不是吓死。人家已经这么表白了，好不好？多少给人家一点机会嘛。算了。你有话想说却苦无发声的管道吗？你对事情有不同的见解却无人倾诉吗？年轻学子们站出来，说出你们的想法，让我们听听年轻人的心声。闹变风向，强力征求学生辨识，只要你敢说，我们就敢要。赶紧拍摄影片，然后发送到我们以下的信箱，就会有专人跟你联系。还有，别忘了订阅我们闹变风向的 YT 频道，按赞，开启小铃铛，就不会错过我们精彩的辩论哦。各位朋友，闹变风向，敢嘴就来辩。